刚毕业，毕业这么一年，他之前是给他做菲律宾的工作，所以其实也没有差了，而且好几年没有在那边，但是在那边扣一层，他在扣一层是国内比较，国内企业比较承认，那国外的话他们会比较承认是雅思的。他雅思确实大概有分的一级，还可以。他重点是玩的，他们只要礼拜六、礼拜天都去看岛，去别的岛上去赌钱，去申请是赌很多。
下也是二十出头的，但钱应该有差吧？一样砍8000万，薪水只有8000万。因为听说外派才干的比较多钱。但美国的话是3倍半。3倍半。没有说台湾的薪水压死就是这个样子。你们在砍吗？对。他们都觉得台湾。要不然你不要回来，你在大陆这样子。那你都不能跟家人住在一起，把家人接过去。我没有想说在台积，就是你去美国那边支援也是做的要死不活，可是他说反而本地人来应征做不了多久就会离开，然后会觉得说你把我当成狗操，可是你的钱又没比旁边的就是公司多多少，所以然后他就可是你跟他讲说我们在台湾就是这样，他又不信。你跟他讲他不行，台湾的薪水不像美国，连他们的那个救助金都不够。台湾薪水那边大概就是他们救助金的金额而已。而且我之前看那个，你看麦当劳大麦克一号餐，台湾大概是100，像160、170。你是讲那个大麦克指数对不对？就是在国外的薪水话会有差。现在30的，在美国大麦克要12块，嗯，哇，就是360，哦，360多，大概三百七啊，那台湾那里的，160、170，那还多一点嘛，美国像那个时候，公司有出柜子去。他因为有一些原因，所以必须要拆那个柜子。他请美国的工人去拆你的一个货柜。那一个小时的时薪是10块还是十几？还是10块？一个小时的时薪，他们人很贵的。工钱高啊！那边有分析说，像。国外没有像台湾这么多便利商店，就是因为他们的人没有那么便宜。我说台湾在人工，好像在亚洲这边人都很便宜，所以超商才会24小时营业。在大陆也涨起来，韩国也是。说其实台湾蛮好的，台湾现在这个真的人民很善良，都不愿意做旅行。就是觉得好像跟我父母那年代比起来，真的有差。就是以前会逛夜市，会是小确幸，你会觉得说，我去逛一圈出来可能花100块，然后我吃的有点可能5分饱、6分饱这样。可是你现在去夜市，你可能第一餐就花你100。你就这样想嘛。其实那个网络那个玩笑也是很 OK 的。以前我上一当小朋友就是花好几。但我一天的东西要花好几千块。对啊，而且我觉得薪水没有说一个大幅度的增加，好像这条路基本工资而已，基本工资会随时间自己上升。有差。现在台湾比较感受比较深的是服务业，餐饮业、服务业。好像3万1以下在台湾叫低薪，可是你会发现一堆工作都开28000、20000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工作就是所谓的正职的公司。想做那种为什么要做正常工作？薪水刚入职薪水28000，2万9、3万。我去竹间随便应征35000的，关牌子。然后你去那个艺美还是什么的那种服务，那种餐厅，他随便应征进来薪水4万5，他有3个月到半年的红杏。